中央气象局目前正要进行气报的说明，来看最新的情况。好，大家好啊，大家午安。那气象局已经在今天下午5点30分，针对第14号灿树台风发布了海上、陆上台风警报。那它现在目前的位置呢，是在鹅銮鼻的南东方，大约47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那持续的往巴士海峡以及台湾东南部海面这样的方向上来移动。那强度的部分呢，它目前近中心最大风速是每秒58公尺，强度的部分是一个强烈台风。那至于暴风半径呢，还是维持200公里的暴风半径大小。那以这样的路径上来看哦，目前它已经对我们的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南部构成威胁，而且即将在明天的中午呢，它的中午前后，它的暴风半径呢就会涵盖到台东、恒春半岛以及屏东这些区域，所以呢，在台东、恒春半岛跟屏东也列入我们陆上警戒区域的范围之内。那海面上要提醒的，首先就是强浪的部分。那随着灿树台风逐渐的接近哦，今天在台东呢已经观测到强浪的现象。那未来呢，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中南部以及外岛的澎湖、金门呢，持续都有强浪发生的机会。那风浪的部分明天的部分呢，随着台风的暴风半径逐渐的接近，所以明天的风势会明显的开始增强，海面上的风浪也会明显的增大。那礼拜天的时候呢，暴风圈会笼罩全台各地，其实是一个风强浪大的情况所以大家除非必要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那至于台风的未来的动态呢，我们由前视路径预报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前视路径预报图上来看台风目前预估呢，还是以通过我们东方近海这样的路径，几率是比较高的那从这样的路径上来看的话，那比较近的时间点，当然就是明天是一个逐渐接近，就是暴风圈逐渐的向我们靠近的一个时间点。那预计在礼拜天的时候呢，暴风圈就会笼罩全台，所以明后2天是影响最明显的时候。那再到13号，也就是礼拜一的时候呢，台风就会逐渐的远离，影响就会逐渐的减小。那至于详细的影响上来看的话，我们由时程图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时程图上来看今天是一个台风比较慢慢靠近的过程。那今天的深夜之后，外围环流就会逐渐的影响，到了明天中午之后，中午前后，暴风圈就会开始笼罩，整个台湾就会慢慢的在暴风圈的笼罩之下，所以明天的下半天到礼拜天一整天的影响是最剧烈的。那明天的雨势呢，会比较偏向在我们的东半侧恒春半岛这一带。那详细的雨型我会等一下的定量降水预报来为大家做个说明。那到了礼拜天之后呢，雨势的话，全台的天气都不太稳定各地都可能出现下雨的状况，有阵雨或者是雷雨。那其中在中部以北跟东北部还有东部地区呢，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另外，在中南部的山区也有可能出现，在南部跟东南部的山区呢，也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和豪雨。那其中在北部、东北部跟东部的部分呢，还有可能出现豪雨以上等级的雨势所以礼拜六跟礼拜天影响的天气的影响是最为剧烈，请大家一定要严加的戒备。那至于定量降水预报的部分，明天详细的天气情况我们来看从今天晚上开始，我们讲的是外围环流的影响，所以其实是在东半侧会有一些降雨的情况。那雨势到了明天会越来越显著。我们刚刚说过中午之后暴风圈就会开始逐渐的往我们这边靠近跟笼罩，所以明天的下半天之后，其实东半部，然后再来部分的恒春半岛，还有我们的部分的南部地区，雨势都会越来越明显。不过明天看起来，其他地方来讲，还是一个比较偏向稳定的状态。那主要是以下午之后一些局部零星的午后的降雨为主。不过入夜之后雨势也会越来越明显。也就是说，明天主要的雨势还是在东半侧恒春半岛这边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那另外在入夜之后，基隆北海岸也会有出现局部性的大雨和豪雨。那其他地区的雨量在入夜之后也会逐渐的增加。好，至于
温度的部分，在明天的提醒，我们从今天的高温的分布上来看哦，今天的高温分布呢，其实是主要你可以看到比较高温的地方呢，是在北部地区跟东半部，其实温度比较高。那在中南部地区呢，其实也有出现明显中南部地区尤其在近山区河谷的地方也有比较明显高温的现象。那明天的部分呢，今天最高温的部分呢，是出现在新北市的38.2度。那明天没有下雨的时候，刚刚我们看到在比较偏向北部的地方呢，其实温度上来讲还是比较高的哦。明天的话，在我们的北部的新竹、桃园跟双北还是有可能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另外，明天的金门呢，也有可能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而且明天因为过山沉降的影响很明显啊，所以温度上可能比36度甚至接近37度这样的程度是很有可能出现的哈。大家在没有下雨的时候呢，还是要多补充水分，以防中暑。那至于我们最后给大家一个结论哦，明天要注意明后2天台风影响期间要注意的事项哦。我们可以看到11号风雨是逐渐的增强，那12号的时候呢，暴风圈笼罩全台，那风强雨骤。那要提醒大家的是，这个台风其实是一个比较强，目前来讲是一个强烈台风。它靠近我们的时候呢，强度上来讲有可能是强烈台风的下限或中度台风的上限哦。所以近中心的风速可以达到12级以上。那再来的话，中心附近的浪高也可以达到9米以上所以它在靠近的时候也就是明天的下半天一直到礼拜天这一段时间，近中心附近，特别是我们的东半部地区兰屿绿岛都要注意风浪很大，然后而且风速很强这个是要特别提醒大家的。那长浪的部分就是刚刚讲的，在北部在北海岸东半部、中南部的沿海跟澎湖、金门的离岛部分要注意台风期间还是要留意长浪的现象。另外大潮的部分呢，我们在台风影响期间适逢中到大潮所以涨潮的时候还是不利排水的那低洼地区若雨势比较大的话，还是要特别注意积淹水的状况。另外没有下雨的时候还是比较高温炎热的。那明天的话，在新竹、还有桃园以及双北，还有外岛的金门的部分呢，还是要特别留意高温的部分。以上是这节记者会的最新内容。好的，好，我们看到根据中央气象局的台风路径来看呢，灿数台风目前预估呢路径是沿着台湾东部的沿海掠过，机会较高，受到了台风还有外围环流影响。今天的巴士海峡跟台湾的东南部海面的风浪将会逐渐的增大。目前在垦丁南湾现场风浪如何呢？我们要请记者陈庭瑜带我们一起来看。好的，主播，目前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垦丁的南湾，也就是台湾的最南端呢。为什么现在这里呢？因为目前灿数台风即将在台湾的东南方，鹅銮鼻的东南方约500公里的海面上逐渐的接近。目前因为早上在5点半的时候，台风警报，也就是海上台风警报已经发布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在沙滩的这个入口处呢，已经有红色封锁线拉起来也有告示牌是告示说，台风警报的管制期间沙滩是封闭的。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镜头前面呢，像是有游客本来应该是要来这边戏水的，可是因为目前海上台风警报发布的关系，所以目前呢，在游客呢是没有办法进到沙滩来享受阳光、沙滩、海水所以呢，目前在整个垦丁的南湾呢，本来在周末时分应该会有相当多的游客，但是因为目前海上台风警报已经发布了，所以并没有办法来到海滩了，来戏水等等的海上活动。那目前气象局也预报将在下午的大约傍晚5点半左右呢，也会来发布陆上的台风警报。那入夜之后呢，台风逐渐的靠近，海边也可能会有长浪的发生所以在这边呢，也呼吁我们的网友，如果你来到的是垦丁的南湾这边呢，是目前没有办法下水的，我们也没有办法来沙滩做海上的活动，这边要让我们的网友们特别注意。那目前以上的情形就是在南湾的最新情形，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台灿数即将要铺台，除了灿数之外，青台康森也在南海附近蠢蠢欲动。目前2个台风的预测路径都会往大陆靠近，也让大陆沿海地区的民众也很担心这双台所带来的灾害。
根据了央视的报道，由于副热带高压的强烈引导之下，这2个台风都是往大陆靠近。超级台风灿树预计在12号的白天会登陆台湾东北部的沿海，之后会进入到东海，往浙江东北部一带沿海来靠近。而康森呢，则是为海南岛南部还有七香沙的群岛带来暴雨。而国防办呢，也向浙江还有海南岛等沿岸的继续下达了通令，要求做好防台的准备。